那这个时候我就要开始去，这个时候反而就开始换小一点的笔了哈。两个动作，第一个，你看哦，刚刚只要是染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边啊，对，都是不是那种画出来很齐的边，哈、所以你稍微可以开始去做一些揉边的动作，哈。用扁的。我通常就是会拿小一点，圆的、扁的都可以，但是我现在开始换，刚刚是含水量很高的笔嘛，那我现在开始让含水量少一点的笔，好，现在是蓝加紫，好，然后带一点点的咖啡色，但是我现在在等哦，边画我在等这个，我在等它，还没有干，我现在下去会炸哈，还很湿，我还在等它哈，所以你看我这个位置，我们上次说这个位置是暗的，好，这个位置还是有一点紫味。紫色的味道哈，它是一个紫味哈，好，所以这是一个紫色的味道哦。所以这里你要让这个它是暗的颜色，但它是比较紫色的，好，你看这里这个面，在这里面你会有一些重的颜色在这个地方。有点紫色，所以你看为什么要紫？你有没有发现我们上次在讲说逆光或者是紫色是拿来衔接蓝色用的，所以这个紫就是要来接它。如果我这个地方再画蓝色的暗面，它就会太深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开始要把一些紫色的东西丢进去。好，你看哦。因为它还是湿嘛，所以我有一些地方放进来。好，那还有哪里呢？比方说这里。好，可是你看到这个时候画上去是边界就是锐利的，所以该锐利的给它锐利，说不该锐利你该融你就要去融它。好 ，OK。那你看，我们说这里这个区域都是暗的。好，我现在开始。这个地方已经在边了。边的地方，所以我可以。锐，就是颜色还需要那么锐利吗？所以我这里是暗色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的暗的等下就可以压下去。好 ，OK， 好，大量的咖啡色，大量的蓝色，因为我要它深嘛，深就要浓嘛。比浓。所以你如果不够浓，好，那这个马达原则上是黑的。但是其实，我们要让它稍微偏蓝一点点，环境是对，好，所以你看到这个地方，好，那你看到这个位置会开始，我其实这块就不用再打湿了，然后这一块其实就直接下，你看这个很重，很重的颜色，可是原则上还是在一个可以偏蓝，可以推开，而且这个我现在画的这区域是暗面，暗面本来就比较冷一点。标签要留，要躲它什么？那个标签其实可以躲，然后上面再点一下。好，还是不躲，到时候用留白胶，不是用广白啊。对，你没关系。还不用躲，用广白。其实，在透明水彩里面，可留就尽量留，如果真的不能留就广白。好，但是原则上我们还是尽量让可留的条件去留。好，那你看。帮我看着，我现在是很深的颜色，对不对？我接到这个区域，但这个区域主要的目的，这个马达的暗面就是要衬这个白，对不对？这个前面的白。弄那么深，有办法做圆过去吗？圆吗？可以。洗亮洗白。我现在会用蓝色来跟它接。我现在可能不一定是要让它加水变浅，我现在用蓝色做它的亮面。我拿蓝色。好，接过去。对，我拿蓝色来，我用色彩来接。好。所以你看我在这个地方，我为什么拿这一支笔？因为它的含水量少，它不会跑，它会我画到哪它就停到哪里。好，所以这时候你去找你的笔本身比较小支，或者你的含水量比较少的笔。我拿蓝色过来做它的
暗面。好，那这里面一定会有一些很明显的，比方说是亮点，直接留下来，直接留，就很锐利，它是塑胶的东西嘛，所以那种塑胶的东西，它那种亮就是亮，很清楚就是很清楚啊。哦那像这里，我不按的地方，我就给它按。好，就是拿蓝色，好，以后直接拿蓝色去接它。好，所以看这里，从这个位置再进来，从这个好来这个位置要注意一件事情，我要讲的是，它这个地方一部分是马达的嘛，对不对？一部分其实是暗面，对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两个颜色就要分。这两个颜色，要不然你会画一团黑，你到时候你都不知道你在画什么。可不可以换蓝色，然后再补咖啡？哦，没有，我现在是不是接蓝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就不要让这里这么深。好，我不要让这里这么深。比如说我的马达是到这边。好，可是你看哦，马达一直接到下面，是不是又跟影子连在一起了？对。好，所以影子我基本上偏咖啡一点嘛。好，所以你看，我让我的这个地方是先蓝一点。哦，还有那一颗啊！有一颗。天哪！你如果看你自己拍的那个马达是旋转的涡轮那种，对哦如果有时候有一个亮面嘛，有一个亮面在那边，对，好，所以你看这个地方。那马达的影子在哪？其实它跟下面融在一起了，它跟下面已经融在一起了。那怎么白色那边没有沾到？你说哪里？这个是什么？椅子吗？这里是一个后面一个那种这里是水平垂直的一个东西，但是如果以这里来说，这一块应该是很深的，对不对？我这一块是亮的嘛，这一块是很深。可是我现在如果把它这一块融在一起，我就分不清楚马达跟那个东西了嘛。对，所以我这里地方的颜色，我就等一下要再稍微换一下。所以我之前一直想说，照片跟图片不一样的地方是，照片你看到一团黑，你如果画一团黑，它就是一团黑，所以你反而就是一团黑里面你要改变颜色。但是那个大原则，比方说，你看呢，我现在这里是这个，反正我的原则上已经跑不了咖啡，跑不了蓝，跑不了紫，所以我要稍微分，也许我让这里紫一点，我让这里稍微咖啡，就是让两个颜色，这个叫做色相。蓝色和黄色，蓝色用颜色来分，而不是靠它的深浅，靠不同的颜色来分。好，好，那这里我再进来这个区域，好，这里来咯，好，那这里是不是它下面的这个？我们上次说这个后面这个东西，好，那像这个里面它也是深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反正我现在把地板比较沙洲的，我等一下让它偏咖啡。那我可不可以让我的这里的颜色稍微紫一点？我一样是灰色，但是我让它紫一点点。好，可是我要开始，你看哦，像他画这个，他有一些地方是开始放虚，在角落里。如果我这个地方把它画得很清楚，它就被我框起来了。所以这个地方怎么办？我的水分多一点，我这里是蓝，我就让它紫一点。好，所以呢，你来看这个区域，好。可是前提是什么东西？前提是你画这个东西，你还是得感受到这个颜色是重的。我可以比它不要它那么深，但是我也要让我觉得这个颜色重。你不能说哦，我淡到说这个是重的感觉不见了，你还是要让我们感觉到它是重的。那你会说，那为什么我不用深红？我为什么我那么多颜色，为什么只用这几个颜色？因为我深红，第一个它彩度太高不行，第二个我纯咖啡的时候它会跟沙洲粘。那我绿嘞，怎么都没有用到绿？我偏绿的不行吗？也没有不行，只是当你偏绿的时候，那个绿跟紫其实放在绿跟紫，它们其实是补色，这两个色放在一起其实会有点跳。所以为什么会放紫跟蓝的目的在这边？好，那你看我这地方，我靠我的水分多。红配绿狗臭屁的意思是，他们是对比色，对，所以你看小丑为什么都穿对比色在身上？小丑为什么都是这个原因？哈，所以你来看，哈，对，红配绿狗臭屁。所以你看我的这一个，以前讲话这个对，有没有？我可以让我的这个颜色稍微我们自己打稿那是什么东西都不清楚。对，所以你看我刻意让这里的颜色跟它不一样。
如果你自己这边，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平台，但是这个平台是稍微比较，有一个平的面，我让这里直一点，那我等一下沙洲我就可以给它。你侧面画那么直哦。这一颗对，我这一块先让它直一点，那我要区别这个东西。但是可是你宁愿先让它先直，如果你觉得让它太直了，我还可以盖。可是如果你是直接画重的颜色，糟糕，你等一下补纸也来不及了。所以你先放多一点的颜色，当它太多你拿掉没关系，可是你不够给它的时候，你要再加就来不及了。好，所以好，所以你看到这里。这是什么轮胎？轮胎，开始放弃。也是纸轮胎。对，纸，但是我的纸又有一点咖啡，我又让它再重一点点了哈。好，可是你有没有发现轮胎上面有个亮面？有。那个亮要留。这个要留，这个亮要留。你没有亮，它一团黑嘛，它没有办法呈现它的一个立体的部分。我也觉得好难哦，细节很多，老师好细，要很细的哦。其实，所以他这一幅画，可是你看慢慢叠，所以你会发现颜色是在变，颜色在改变。好，只是这个改变的原因就是，这就是其实它难就难在它没有东西给你看，那你只能用你的概念，就是蓝、咖啡、紫这几个颜色去变。如果给你画这一张，你也会画，因为它已经颜色都变好给你好。那这里是没有办法，所以你只能用它去做参照。哦，要进阶，这边就不用画了吗？哎，要，用蓝色去接。对，转折的地方。你看我拿蓝色做亮面，上面还留一点白的呢。对，然后那这个时候不建议你做啊，我去洗这个边，不建议了。不建议，为什么？通常这个时候你去洗哈，通常那个水质边通常是这个水会把你的深色变不见，好，通常反而会建议就是说啊，我现在先画到这样，我先留一个很锐利的感觉。再润一下，然后我稍微润一下，就先留这样子。我上面觉得我要暖光，我到时候再补一笔给它。好，不要这个时候去洗，然后洗的时候亮的会不够亮，暗的又不够深，就刚好卡在中间。好，所以这有点像平涂，我把两个色块补起来的一个概念。连那框也要这样。对，你就先这样子留，你先这样子留，好，然后再来。你还记得我上次说这一块有一点蓝吗？这一块三角形一定要留起来，这一块一定要先留哦，这块不行。水的倒影，这个就是天空射下来，那个闷掉，对，这里就会闷掉。好，特别注意那一块。好，所以你看呢，我们说我们的沙洲开始进入要有点棕色，可是我这里沙洲还没有画，但是我的沙洲里面是不是应该要开始进入一点？我的影子里面要开始有一点沙洲的颜色，但是你看哦。我干了，对不对？我打湿之后，我放咖啡色上去，我把咖啡色，但是不是很多，就是你看，我想要放一点，我就放一点。呢隻口醬，这里面就有咖啡色，你要咖啡就咖。好，那这时候，我这里面我想要让我的沙洲的颜色更清楚一点点。好，可是我就不会用刚刚那，我就用这支笔，因为我现在我知道我的沙洲是暗的颜色。其实藏意。好，所以你看我这在沙洲下面，我刚刚说这个地方其实是交界，所以原则上这里应该深，可是我们有沙洲的色彩。上面还是下面？下面水交接面的地方。交接处了。好，但是一样不是一直线。断线，我一直强调是断线。你看我的断线加不同的颜色，所以上面这一层不是只有画它，它是要跟下面那一层接。所以为什么要打湿接？打湿接？那有的时候你看到人家那个颜色很多次的层次，它是一层干一层干一层干，可能不是我一次看，我觉得是这样，我就有办法一次做出来。差别在这边哈。还有一层哦。
好，那我现在就可以来做这个布子地方。穿米，你有一些，那你看这个木头的部分，好，你看亮面里面的东西，记住，像这种是亮面里面的东西，它不会是最深的，你会觉得它有暗面，可是它不是最深的颜色去框它，它其实不是，因为它周围有反光，它其实是有的，可是它不会这么清楚。好，所以你这个地方，好，就画影子对面就好了。画暗面就好了，或者是影子或暗面，就是稍微勾一下。可是你要画两笔要注意一下，就是如果它会晕得很严重，就是你不能，它会有一点迷蒙感，但是它不会是融到看不到这个一条一条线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你要让它若有似无，感觉有东西又不是很清楚，因为它在暗面里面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要看说我这一笔下去会不会晕，如果晕没有很严重，我的形还在，这个就会藏在暗面里面的颜色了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不知道，我们不自觉就把这个画得很清楚，可是它明明就在暗面里面画得清楚，反而是不合逻辑，不合逻辑。所以你反而要清楚的，反而是船头，你可以给它清楚一点点。船头那里的对比是本来比较大，虽然它比较远，可是它的对比比较大，因为它在前面，我就可以稍微，这个颜色是藏在里面的哦，这个颜色是藏在里面的。那这时候细节你想加你就加，这时候你想刻你爱怎么样就老师，随你。刚刚只有直接加个暗面而已是？对，怎么感觉是有亮，就是有一点像它还有一点白的。哦，这个是我铅笔的构图。对啊。对，我只有加这个暗面的地方。因为我通常会觉得说这个白的我就很对，我加下缘，因为我觉得它这有两段颜色。对，对不对？但是所以你只要画一段就好。那通常我如果要画两段颜色的时候，应该怎么弄？两段颜色就是你比如说我现在。